早安书店。现在你所听到的是中央广播电台早安台湾节目，我是张婉如。我想呢，很多听众朋友可能跟婉如一样，冬天好冷好冷，特别这几天寒流来袭，就会想说泡在温泉里面是一个很棒的享受。可是呢，我不知道您会不会也有一些质疑，就是说你到底泡的这个汤哦，是不是合格的温泉呢？还是说有一些地方啊，它其实并不是这么样的温泉盛行之处，但是它标榜说它的水啊，热水全部都是温泉，所以有没有什么我们消费者要注意的地方呢？特别我们看到在最新一期一月号的消费者报道杂志就报道了，泡汤去哦，趣味的去，但是真的要有趣，而且对身体健康要怎么泡呢？其实在法律上有很多跟消费者有关的权益。在今天我们节目里面请到的是消基会的名誉董事长，同时也是台湾知名的律师苏锦霞苏律师。律师你好。主持人各位听众大家好。好，律师您也爱泡汤吗？非常喜欢。哇，用非常两个字好就表示说其实您经常去泡汤。可是如果泡汤，你会不会也跟我们一般消费者一样啊，会有一些疑惑说到底这个泡汤泡的是不是纯汤，或者是对我们身体有没有什么影响呢？对，其实这个部分啊，在我们的2003年7月就公布了温泉法，很多人都不知道，然后2007年就必须就开始实施了，而且实施呢必须是如果你业者是作为这个观光油气用的温泉的话，一定要经过主管机关的许可，然后要有一个温泉标章的一个认可之后，你才可以营业。哦，即使说这个标章是要政府颁给他的，对对对对对，才是一个认证哦。对对对，就是说这个那个所谓的温泉标章，你必须要申请核发之后，你才可以营业。如果你没有这个温泉标章，然后你就自行营业，这个就是违法的。这个标章是长什么样子？就是我们消费者要怎么去认证说它到底有没有呢？这个部分它有会放在他们店门口。哦，通常旅馆应该都是这么做了。对对 对, 对，如果是合格的温泉旅馆或者是泡汤的池子的话，它其实应该商家都要在大门口让消费者直接就看到说你是合法的地方。对对对，然后这个温泉标章其实你要怎么查它合法，可以上那个观光局的网站，可以去查询。那目前我们合格，从去年的10月31号为止，大概是314家。哦，全台湾有314家是合法的温泉业者。对对 对, 对, 对，那其实合法怎么样合法？第一个就是刚刚我们讲的说，它到底是热水还是温泉？这个实在是让人不知道怎么去分辨啊。对，譬如说以台北北投来说，或阳明山的话，它是有味道的。对，那至少我们消费者不是很专业的话，就从这个味道来分辨。对，可是有些人还是可以用化学的味道，还是可以调出来那个温泉的味道。哎呀，太糟糕了。对，那所以说他们有一个检验的一个标准。它有要含多少什么维生素啊，或者是什么量啊，矿物质啊，这部分都有一个规定。那所以说你申请的时候你就要去检验，然后你要符合温泉标准的一个检验证明书，你才可以申请。那另外呢，就很多人会觉得说，那个很多人想说皮肤病的啦，什么去泡温泉啊，它会怎样，会好，有疗效。对，我们没有皮肤病的去泡，是不是会跟皮肤病的人混在一起？是，这听起来有点可怕。对，但是这个部分就是说，有那个温泉标章，它必须要对于它的这个浴池水池的维生素、微生物检验合格证报告，你要有这些合格报告。另外，它要定期的做检验。你那个定期检验的那些内容都要张贴在
那个消费者可以看到的地方。嗯，对，不能说自己放在抽屉里就说其实我有定期检验，但也不行的。 对，嗯，不过这所谓的定期检验是多久叫定期呢？一般来讲他们都有一个规范，那这个检验标准它是三年核发一次。嗯，三年核发一次，可是检验报告大概有的是半年，因为要看他们营业卫生自治条例里面所规范的，有的是半年，有的是三个月的一个期间，这样是。所以至少我们不是很专业的泡汤者，那也可以看看是不是有政府认证的标章，也可以保护自己。对，那另外就是说，除了刚才讲的这些东西以外，他还必须在他的浴场明显的地方去标示说，哎，我的温泉的水质成分，哎，我到底是硫酸泉啊还是碳酸泉啊，好，这个成分，然后这个 pH 值，好，那个它的酸碱值是多少，你的水温，然后浸泡的禁忌，紧急处理的方式，然后微生物检验的结果，还有进水口的高温警告，而且这里是比较这个进来的这个水温会比较高哦，所以要警告。然后这个水质净化的方式，哎，我用什么样的滤化的一个方式？哎，我用滤网啊，或者是怎样的处理一个方式？还有它清洁的频率跟注意事项，这都必须公告让我们消费者知道。所以说你去泡汤的时候，除了看它的标章以外，你看它有没有公告这些东西。那如果有公告，基本上它是一个比较可以安心去处理的去使用的这些业者。是，但是这个部分又说，话说回来，因为温泉水它是从地下涌出来的天然泉水，它没有办法消毒。哦，不像我们自来水，可能是经过自来水厂一层层的过滤之后。 对，那所以说它是没有办法消除那个叫做这个微孢子虫的。就很多人他可能我们新闻里面有说，哎，温泉水跑到眼睛里面，然后眼睛就会那个泪流不止啊，哦，视力模糊，那可能去看了以后，哎，医生告诉你说，哦，这个是微孢子虫产生的这些感染。嗯，那其实在做这些温泉的时候，如果真的眼睛弄到水啦，或者伤口弄到这个温泉水，那它如果有这些虫，因为虽然它是一个高温的，但是有些这些维生素或者是这些虫它不怕高温的时候，它还是会存在里面，它又不能用消毒的方式，它会破坏了温泉的本来的水池。那所以说这个部分如果有发生这样子的情况，那就赶快去就医。是，所以泡汤的时候绝对不能用温泉水来洗眼睛。对，这听起来有点可怕。有些人还要拿来喝啊什么的，这个部分就可能真的是比较危险的一个状况。是，好，顶多听过温泉煮蛋啦，对，然后煮玉米，可能煮玉米的话也会有一点危险。对，因为玉米你毕竟是吃进去的，不像蛋对还有一个保护层。对，你蛋煮破了也要小心。是，好的。那其实我们看到在今天知道了消费者权益，我们要找到有温泉标章的合格温泉业者。可是这时候我就开始想了，如果这个标章啊，或者它检验的时间或数据有没有可能伪造呢？如果伪造怎么办呢？那伪造当然就是违反了这个温泉法的一个规定，要受到行政上面的一个处罚。另外呢，更重要就是说，它如果是有伪造啊，这个部分是还涉及到行政那个刑事上的责任，好，伪造公文书啊，伪造私文书啊，甚至于他伪造证件啊，这个部分都有刑事上处罚的一个处理。所以说我刚刚有跟各位报告，就说你去查他到底是不是真的是合格的，可以上观光局的网站去看。那如果说他伪造，那这个部分就可以去检举。那甚至于他觉得，哎，你这个觉得他的检验数据有不对，或者是觉得有问题，你也可以到各县市政府去做一个卫生单位去做检举。嗯，好，那有一些温泉的业者，我们一开始提到，如果是用热水啊充当温泉的话，消费者可能一时也不查，结果就进去泡了，也花了钱，那这个也可以要求退费吧？对啊，这就广告不实。
失，嗯，好，那这个部分就可以要求退费。那这因为依照那个消费者保护法第22条规定，它那个广告视为契约的一部分，好，那这个部分都可以要求退费，甚至于你觉得有受到损害的话，还可以请求损害赔偿。嗯，那如果有温泉的业者他并没有通过这样子的认证的话，是还有一个什么样的补救方式呢？如果我们从业者的一个角度来说，那他要怎么改善呢？部分还是要去做申请，好，那直接向那个各县市政府的主管机关去做一个申请，那他们申请有检验的一些标准，那这些标准符合了他才可以正式给你。那像我们台北市政府在10月之前做了36家温泉的业者，那他们检查的一个结果，基本上营业卫生跟水质的调查都是合格的，然后只是就说那个对于建筑物公共安全的管理，有13家是没有临时用执照的寄存违建，可是这个部分它也是属于合格的这个业者，好，所以说这个部分我们认为说业者如果能够进入这样子的管理，除了让消费者安心以外，另外呢，因为这些合格业者的话，他们必须要收取依照温泉法它有这个取水的费用，那这个取水费用就是让政府机关对于这些自然的泉水的部分的一个管理，也避免就是说无限制的这样开采，影响到我们的自然生态环境。是，那所以说温泉法的一个制定，除了让消费者有保障以外，让业者能够合理的竞争。嗯，我们在台湾的一些温泉区哦，的确看到很多的厂家接了管线，嗯，然后密密麻麻的，乱七八糟的，对。然后我就在想，真的没有法可以稍微管理一下，因为毕竟也是一个观光景点区啊。对对对，那现在比较好一点了，好，因为他必须这个申请，然后你的管线的安置跟拉管的部分也都要有这个依照这个温泉标章申请办法的内容去做一个处理。在今天节目里面访问到是消费者报道杂志，谈到这一期有一个专题说到泡汤去啊，你泡汤怎么样真的能够放松身心，促进新陈代谢，治百病呢？竟然也有一些坊间是这么说，不过更重要是我觉得你要泡到真正是纯汤啊，真的就是一个对身体有好处的汤，而不是掺杂了不该加的热水，那你花钱好像也没有太大的意义，而且重点是你的权益就这样丧失了。对对，其实就是说你泡汤，你自己本身是必须要去注意这些标章，可是你自己本身也要去做一下这个一个优良的消费者。好，你有什么皮肤病啊怎样，你就不要真的去泡了这个这个大众池，影响到别人，影响到别人，然后也要注意自己的身体状况是不是适合泡汤，有高血压啦，心脏病啦，这个部分是不是要经过医生的指示以后你再去做这个泡汤的动作。好，然后另外呢，就是你在这个泡汤的时候必须先洗好啊，好，这些先做好个人的清洁啊，然后再下去泡大众池，对，就是很卫生。然后大概泡12到15分钟就要休息一下，那也不要超过1个小时，这个都是专家说的。是因为有的时候真的冬天你会看到一些社会新闻啊，就是可能有一些长辈泡汤结果就没有出来了。对，那这个实在是太危险了，没错。所以我也现在看到有一些温泉池它会有一个急救铃啊，就是说你有任何不舒服的状况可以赶快按铃让人家来帮助你。这些都是合格的温泉场所应该要设置的啦。对，好的，我们在今天节目访问到的是消费者文教基金会的名誉董事长苏锦霞律师，谢谢律师，谢谢。 OK， 拜拜。